很厉害吧？很厉害。很好，很棒哦！哦，李雨晴也很棒，郑宇也不错哦，有你哦。有了，每个都很棒的。我相信。变换队形哦！丽琴是可爱担当，陈浩是帅气担当，而李雨晴就公主担当了，公主。我一讲你们都错方向。佩珊很认真哦，好动起来，牛！李雨晴那个郑宇的今天1000分。我们的 C 位蓝晨轩。平常是会跟着唱，今天比较紧张。